我从出道就被骂没素质，顶流小生要提我裙摆，我把裙摆当众甩开，让他扑空。合作的影帝大谈爱妻之道，我当场给他一个白眼。奶狗爱豆喊我姐姐，我翻脸告诉他别来沾边。种种操作让我喜提最没素质女星。后来顶流校园霸凌被扒了，影帝婚内出轨被锤了，奶狗背着粉丝谈了7个女朋友塌房了，追着我骂的个假粉丝黑粉。虽然但是这群人巅峰时到底是谁给叶宁的底气让他敢当众甩脸色呀？传媒圈叱咤风云的资本大佬未婚夫，我给的。我又被骂上了热搜第2位。标题：井号叶宁没素质，井号话题下还配了今晚红毯的视频。新晋顶流秦星弯着腰想替我提裙摆，我抬脚一踢，自己把裙摆拿在了手上，潇洒地走完红毯全程，把秦星甩在身后，一脸懵逼。这一幕让秦星的粉丝气炸了，直接把我没素质的词条刷到了热搜第2。我看了一眼微博广场，骂我的还是那几个词：没素质、太妹、不懂尊重人。经纪人李姐拿过我的手机，关了微博。不是我说你做的也太明显了。一会儿红毯后台采访，你记得说点好话找补一下。我双手抱臂，看着镜子里明艳的面孔，我为什么要说好话讨好别人？我的大小姐，你就听我一句劝，秦星是新晋流量，他的粉丝正狂热着呢，你别撞枪口了，撞枪口。我叶宁最不怕的就是撞枪口。红毯采访环节，记者问：刚刚秦星给你提裙摆，你是没看见，所以闹了个美丽的误会吗？经纪人在场外疯狂地向我挤眉弄眼，示意我别乱说话。我看见了，我故意的在场外的理解服了。记者也愣了一下，追问为什么？我对着镜头冷艳一笑，因为我嫌秦星手不干净。这个回答立刻窜上了热搜，秦星的粉丝恨不得顺着网络来撕我的嘴。经纪人的手机被制片方打爆了。我和秦星即将合作大 IP 热下，我这么下秦星的脸，制片方也难以收场。秦星在停车场堵住了我，他倚在我的车上，叼着一根烟，流里流气。叶宁，你情商这么低，在这个圈子里是没法混出头的。本来我们就要合作新剧了，今晚这么一出，女主只能换人了。秦星是顶流，他以为他的男主地位稳固，他以为这部剧是我跪舔来的女主。新剧是得换人。我坐进保姆车里，拉下窗户，摘下墨镜，朝秦星一笑。不过被换的是谁，还说不定呢。车扬长而去，我不屑去看秦星是什么表情。当晚，秦星发了条微博，配图是沾了蛋糕的手心，来变相的回应手不干净这件事。我冷笑一声，把这满手的蛋糕换成那个被霸凌而死的少年的血才更合适。第2天一早，我就被经纪人的电话吵醒，他让我看微博。热下的官博下，被秦星的粉丝刷了一溜恶评。换掉女主叶宁，热下这么好的 IP 不需要没素质的太妹做女主，请尊重粉丝诉求，重新考虑女主人选。不换女主，秦星粉丝不会配合剧的任何宣传。热下的官博还没有正式的官宣男女主。一个新晋顶流的粉丝这样闹，如果是普通女演员，还真有可能被换掉。可我是叶宁，从来只有我把别人换掉，别人还不够格来挑我。制片方忽然来了电话，对面是道年轻的陌生声音：叶宁，你也看到网上的舆情了，热下的女主我们在考虑换人，现在通知你一声。你是哪位？我是热下项目新上任的监制文柔，你自己闯的祸事，不可能让整个剧组给你背锅。新人啊，难怪敢这么跟我说话。文小姐，你确定要把女主换人？跟你们的张制片说过没有？文柔，这件事我有话语权。恕我直言，叶宁小姐，艺德和素养是一个演员必备的素质，可惜你一样都没有。我给了她一次反悔的机会，可惜她没有抓住。你这么义愤填膺，该不会是秦星的粉丝吧？文柔没说话，她挂了这通电话。圈内敢挂我电话的人可没有几个，经纪人都看呆了。这个文柔，她是不是不知道热下这部剧的大金主是你未婚夫顾怀之啊？顾怀之是家里给我定的未婚夫，虽然是青梅竹马，但被家里人直接定了婚约，我们两个都没有适应过来。订婚那年，顾氏要拓展海外业务，他去了英国。3年里，我跟他极少联系。晚上他破天荒地给我打来了电话。热下那部剧你不想演了，他的声音低沉而有磁性，像一股电流猛地窜进我耳朵里。我被剧组排挤了。监制亲自打电话通知要换女主呢，这声音加得我自己都受不了。顾怀之，叶宁，你在撒娇？我立刻声如洪钟，我从不撒娇。这部剧惹我不高兴了。好，他拖长了尾音答应我。我捂住心口，顾怀之这个男人，声音真是一流的好听，难以抗拒。第2天，微博上就有业内放出消息，热下最大的资方突然撤资了，剧组面临解散。评论里有秦星的粉丝质疑，营销号造谣也带点脑子，从来没听过顶流主演的剧能在投资上出问题。就是那些广告商巴不得求我家哥哥来演呢。这名业内特地回复，秦星今天去摄影棚定妆的时候都被赶出来了，说是钱没续上，摄影组就地解散了。他还配了张图，秦星头上戴着没整理好的古装头套，身上穿着私服，狼狈地走出摄影棚。秦星的粉丝都沉默了。
我正看着笑话，热下的制片方打了电话进来，我挂了5个，他们坚持不懈地打，我勉为其难地接起。制片人一个劲儿地跟我道歉，求我高抬贵手，别让故事撤资。那个文柔，我们已经开除了，他从前在秦星的后援会做过会长，这一次真的是被他害了。他的语气听着快哭了。那男主，制片人，男主立刻换人，影帝都随你挑选。秦星的粉丝辱骂了我很多天。制片人，我明白。热夏官博立刻出了一条声明，热夏项目从一开始定的女主就是叶宁，男主人选还在挑选中，绝非近日网上传的那位秦姓男星，也请秦姓男星约束好粉丝行为，不要挑战剧组底线。这一下，秦星和他的粉丝都成了被嘲讽的对象。我正看着笑话，顾怀之忽然发了一条消息，消气了，还不够，秦星手上还欠了一条人命。当天夜里，一段秦星在戏剧学院霸凌同学的监控视频空降热搜第一。视频里，秦星抓着一个白净秀气的男生，拿烟头烫他的脸颊。在男生反抗的时候，秦星对他拳打脚踢，直到把对方打到毫无抵抗能力后，秦星继续用烟头在他脸上烫下红色的疤痕。监控视频又跳接了一段，男生站在教学楼上，底下围观的人群里讥讽声音不断。得了那种病也是可以治的，你看他的脸，好恶心啊！听说他在外面和很多人胡来，是真的。这几句话格外清晰。在人群的嘲讽中，男生跳下了10层高的教学楼。视频结束，这段视频在网上引起轩然大波。有知情人在评论区说，跳楼的学生是戏剧学院表演系的于为，于为曾经跟秦星一起参加过旷古的试戏。这段监控视频的时间是最后一场面试的前一天，于为毁了脸，因此没有出现在试戏的现场。最后男主定了秦星，这部剧把他捧成了顶流。秦星的粉丝反驳说，编瞎话也讲点依据，脸上就算被烟烫了几个疤，这个疤也不是永久性的，因为这个就放弃这么重要的面试。我不信。知情人回复，秦星在校内论坛造谣于为脸上的疤痕是因为在校外得的性病，试戏那天导演也听到了这则传言。于为因为这个谣言被班级同学孤立了一整个学期，后来得了抑郁症，在秦星大火的那年夏天跳楼寻死。他还配了校内论坛的截图，有网友顺藤摸瓜，果真从论坛 IP 地址扒到了秦星身上。戏剧学院本来有意瞒着这件事，现在事情重新被扒出来，才不得不出了一则学生跳楼身亡的通告。随着舆论发酵，曾经遭受过秦星霸凌的人一个一个的站出来，指证他从高中开始就仗着家里有钱结交社会上那些地痞，任何让他看不顺眼的人都会招致一顿毒打。曾经以霸凌同龄人为乐的人，摇身一变居然成了万千少女的偶像，于为泉下有知，永远不会瞑目。2天后，秦星在个人微博上发了一则手写的道歉信，承认霸凌的事实，说自己当时年少不懂事，并对此进行道歉。我扫了一眼他的道歉信，就找出3个扎眼的错别字，他甚至不愿意出面录个视频道歉。粉丝却在评论区感动得要命，我原谅你了，你给我好好的出作品，做星光闪闪的大明星。他都亲口道歉了，手写信嘞，够诚恳了。黑子能不能放过他？我比谣言更早认识你，哥哥马上就要过生日了，不要不开心啊！我翻着这些冷漠的言论，恶心的要命。刀子不扎到这群粉丝身上，他们当然不知道疼，他们乐于充作圣母来替受害者原谅他们的偶像。可他们也配提原谅吗？秦星还有脸要开生日会？跟秦星生日会对接的酒店是哪一个？经纪人是奈德酒店，就是顾怀之前几年刚收购的5星级酒店品牌。经纪人，对，这家酒店是你未婚夫的产业。我一笑，这就好办了。我让酒店经理把秦星粉丝的票全退了之后，再安排假粉丝进去。酒店经理立刻答应了，毕竟我头上还顶着顾氏准少奶奶的头衔。我会让秦星过一个永生难忘的生日会。秦星的生日会安排在5星级酒店，粉丝到场后，他走上台，眼中带着热泪，感谢今天愿意到场的粉丝。你们愿意来，就说明是相信我的。台下的粉丝缄默地看着他。音乐响起，秦星正要开始唱歌，底下的观众忽然举起于为的遗像，齐声的高喊于为，于为，于为。又有另一道声音喊出了其他人的名字。秦星对这些名字并不陌生，因为这些人都是他孤立或者暴力对待过的同学，其中甚至有高中同学。秦星的歌声被观众的声讨淹没，遗像上青春朝气的于为正盯着秦星看。秦星耳朵轰鸣，双眼眩晕，他狼狈地想逃离舞台，双脚却像灌了铅一样的难以走动。刺目的灯光下，他看到了我。我笑了笑，张开干净的手心朝他挥了挥，这是我给他的生日礼物。生日会有直播，10万在线的观众亲眼目睹了秦星在于为遗像前落荒而逃的狼狈模样。秦星的顶流体验卡算是到期了。后台，秦星的老板张威质问我，叶宁，好歹合作过一场，你非得把秦星往死里整是吧？你知道我在他身上投了多少钱？我白了他一眼，
给他所话题，买水军洗白是得花不少钱，不过是你自己没眼光，选了这么一个劣质艺人来捧，赔得你倾家荡产也是你活该。叶宁，你太嚣张了！秦星终于原形毕露，他冲出来要打我。就在秦星的拳头要落下时，一个高大的身影出现在我身后。我反应过来时，已经被抱进了来人的怀里。顾怀之搂紧我的腰，抓着秦星的手，你这双手确实脏，想提我未婚妻的裙摆，下辈子你也不够格。顾怀之很少公开露面，他这3年又都在国外，圈内所有人都知道顾家这号人物惹不得，但极少有人真正见过他本人。秦星不认识顾怀之，但他的老板张威认识。张威吓出一身冷汗，叶宁身后居然是这一号人物。他立刻制止了秦星，向顾怀之赔礼道歉。秦星不明所以，你怕他做什么？话音刚落，秦星的经纪人就接到了品牌方来解约的电话。解约的电话一个接一个的打来，把秦星的团队打得措手不及。秦星双腿一软，他知道自己离被封杀不远了。我被顾怀之带出了酒店，于维的母亲正在外面等我，她一见到我就跪下给我道谢，我连忙快走几步将她扶起。于阿姨满头白发，含泪说：“谢谢小姐，维维终于可以瞑目了。于维的母亲是我家雇了10年的保姆阿姨，阿姨早年离异，一手把于维抚养长大。她是个性子要强的女人，一直以她的儿子为骄傲。于维因为抑郁症跳楼自杀后，于阿姨才得知于维在学校一直遭受诋毁和霸凌。这件事发生之后，她不想连累其他人，从我家辞职，在外奔波了3个月。秦星名利双收的时候，于维的家人求告无门，他们在任何平台提起这件事，都会立刻被封号。在一个台风的雨夜，于维母亲跪在我家的别墅前，请求叶家帮他们一把，让于维能死得瞑目。我得知这件事时，热下的男主已经定了秦星。我冒着雨走到别墅外，将伞递给阿姨，告诉她我会帮你儿子讨回公道。那时顾怀之就知道了这件事，作为未婚夫，他支持我的一切决定。我被顾怀之带上车，顾怀之从助理手中接过披风，披在我身上。你什么时候回国的？今早。有没有给我带礼物？哼，大小姐的脾气能不能改改？他一边嫌弃，一边递给我一个精致的盒子，打开后里面是一颗拍卖回来的粉色钻石。他带我回了叶家，我爸妈十分喜欢顾怀之，一见他来，两人都笑开了花。饭桌上，爸爸催着我们把婚礼办了，我依然用那套说辞敷衍，等我拿了事后再结婚。晚上，经纪人发来一份热下的新男主备选名单，上面当红的、一线的全都有，任我挑选。热下的班底很被业内看好，连影帝曲振都愿意从电影下凡来演电视剧。曲振是大器晚成的新晋影帝，他的演技一度是我追求的境界，能跟他搭戏确实不错，就选曲振吧。我一脸期待，顾怀之抬手捏住我的脸，当着我的面为别的男人犯花痴。我鼓起腮帮子，弹开顾怀之捏我的手，胡说什么？曲振早就结婚了，他很爱他的妻子。结婚了？顾怀之屈尊降贵的扫了一样曲振的个人资料。结婚了，那就好了，好像有股子醋味。和曲振的合作很快的达成，热下定妆这天，我与曲振打了个照面。曲振比荧幕上还要耐看，是圈内少有的轻熟男。虽然年近30才展露锋芒，并且已婚，依然收割了不少老婆粉。在老婆粉众多的情况下，他还能坚持把婚戒戴在手上，出镜采访都不避讳谈及自己的妻子，确实是个顾家爱妻的好男人。热下正式的开拍时，曲振的妻子林轩经常来送甜点。林轩气质温婉，但长相平凡，在曲振成名前，是林轩一人打多份零工来供养丈夫的演员梦。按理解的话说，林轩就是曲振的糟糠妻，现在终于苦尽甘来了。我跟顾怀之的婚约只是一场纯粹的商业联姻，结婚证更像是一份明码标价的合同，所以更加羡慕这样相濡以沫的爱情。叶小姐，我做的蛋糕你要吃吗？林轩捧着一个千层蛋糕送到我面前，她和善又温柔，给人的感觉十分舒服。谢谢，我接受了她的小蛋糕，尝过之后发现真的特别好吃。后来林轩再来剧组探班，都会给我带她做的甜点。一来二去的，我们成了好朋友。林轩偶尔会在现场看曲振的戏，他眼里全部都是曲振。那天我出妆的时候，偶然路过曲振的化妆间，听到林轩说有一档夫妻旅游综艺邀请我们一起去，是去巴厘岛，我觉得可以参加，顺便补一下我们的蜜月旅行。曲振，我很忙，你没看到吗？林轩，我的意思是，等热下杀青之后，我们再一起去。阿振，我跟你这么多年，从来没有出去旅游过。曲振的语气开始不耐烦，你这张脸上镜根本不好看，好好的保养保养再说吧。我前5年早出晚归的供着你吃穿，你现在嫌弃我熬成了黄脸婆。林轩听着像是要哭了，他在曲振面前过于卑微，曲振对他也根本不像在人前那样好。李姐拉走了我，说他们夫妻的事咱们还是少管。我嘀咕起来，曲振怎么人前人后两副皮子啊？李姐，人家是影帝，演技好啊。我以为林轩会闹脾气，结果他依然天天探班，给剧组的所有同仁做甜点。曲振把他的这种行为视为理所应当，还开始催促林轩尽快的离开剧组，别耽误他们拍摄。
等林轩一走，片场休息的时候，曲震挖起一勺妻子做的蛋糕，喂进女3号演员彭巧嘴里。我恰好看见这一幕，露出地铁老人看手机的表情。剧组的人却对这一行为视而不见，大家都签了保密协议，除非有狗仔埋伏，否则不会把剧组里的脏事主动的往外爆。毕竟男主出事，连累的可能是整个项目。秦星当时还没有正式的开拍，换掉他很简单，但曲震已经拍了1个月的时间，一旦他出事，整个剧组都会出问题。导演也注意到这一幕，他知道我的脾气，特意跑过来劝我不要生气。这种事在圈里很常见的。叶姐，你得为我们整个剧组想想啊！跟组的编剧也用哀求的目光看我。抛开曲震的私德不谈，他确实把热夏的男主演得很好，编剧不止一次的夸他把自己的角色演活了。我为了整个剧组的心血考虑，只能选择忍耐。这时顾怀之打了电话过来，我接起来，迁怒他：你们男人没一个好东西。顾怀之无缘无故的挨了一句骂，问我发生了什么，我嫌这件事恶心，不肯跟他细说。顾怀之挂了电话后，便派人去剧组暗查。热夏的男主设定深情且专一，穿越2世依然爱着女主。之前我觉得曲震演得特别好，现在再看他含情脉脉的模样，眼前就会浮现他跟彭巧互喂蛋糕那一幕。我没有办法入戏，拍摄进行得很不顺利。导演为了调整我的状态，特意安排了一场媒体探班。记者问我们合作的愉不愉快，导演和编剧一起在镜头外求着我别乱说话。我勉为其难地给了镜头一个笑脸，跟曲震老师合作非常愉快。剧组所有人都同时松了一口气。记者又问了许多场面上的问题，曲震夸我，我也只能硬着头皮回夸他。这个采访进行到一半，我已经如坐针毡，逐渐的暴躁。记者，听说曲震老师的妻子经常来探班，还把剧组所有人都喂胖了一圈。曲震笑得绅士，他比较擅长做甜点，我每次吃到他亲手做的饭菜都觉得很幸福。得妻如此，夫复何求？他还有意无意地晃了晃手中的婚戒，本来在剧中是不戴婚戒的，今天为了采访，他特意把婚戒戴上了。我特意看了一眼彭巧，是啊，嫂子做的蛋糕真的非常好吃呢。彭巧，你觉得呢？彭巧在我的视线压迫下，硬着头皮说，确实很好吃。导演和编剧就差跪下来求我了，我这才闭嘴，没有继续把事情挑出来。记者，听说夫妻旅行的节目组向你和太太发出了邀请，有没有考虑去参加这档综艺呢？曲震，我一直都很想跟阿轩一起去旅行，这些年真的是太忙了，他为我付出了很多，如果档期合适的话，我会考虑这档综艺。记者，会有声音说你太太长相平平，上镜的话可能没有那么好看。曲震，情人眼里出西施，我爱她，她在我眼里就是最美的。记者忽然一愣，宁姐刚刚是翻了个白眼吗？这场探班是直播，在线观看的网友有10几万。所以我忍无可忍地翻了曲震一个白眼的瞬间，被这10几万人全部看见了。直播间的评论区直接炸了，卧槽，叶宁在干什么？他是在对曲震吗？那个白眼明显的就是给曲震的呀，在镜头前直接白合作对象，这姐真是一如既往的素质堪忧啊。曲震都懵了呀。你们细品叶宁问彭巧的那句，感觉彭巧跟曲震说不定有猫腻，叶宁看不下去了才这样。众所周知，曲震非常爱他的妻子，这一点无人能质疑。叶宁一贯没素质，因为他个人的不当行为去揣测曲震私德，如何不太好吧？真当影帝没有粉丝护着吗？上一个被叶宁直接下脸子的人，还是那个已经被封杀的素人秦星。眼看局面尴尬，整个剧组都在找补。曲震反应最快，是不是眼睛不舒服进沙子了？导演急切地冲进镜头里解释：是啊，肯定是进沙子了。我打开曲震伸过来的手，笑眯眯地说：没有呢，我只是看不惯有人当面一套背后一套。采访结束了吗？我先走了，再待下去我有些反胃。阴阳怪气一通后，我身心舒畅，直接起身离开。这场直播结束后，我的微博又被曲震的粉丝攻陷，他们把我翻白眼的片段做成动图，取了个白眼姐的称号，私信里也炸了，全部都是曲震粉丝的辱骂，他们要求我公开道歉。导演和编剧也求我对外给个体面的解释，至少场面上要过得去。可我叶宁从来不会委屈自己去成全他人的脸面。我拿起手机发了条微博，叶宁 YN 没素质之后，精神状态好很多。这场直播之后，我跟曲震的名字又在热搜上挂了几天，连白眼姐3个字都登上了文娱版第1位。爸爸妈妈打电话劝我收收脾气，我跟他们说了前因后果。爸爸，那宁宁做得对，我们叶家的千金哪有在外面受委屈的道理？爸爸支持你。妈妈抢过电话说，宁宁，我早说了，这圈里良莠不齐，你看看你遇上的合作对象都是什么品性。上次那个小年轻是霸凌同学，这回这个什么影帝居然搞出轨这一套，你要不别演戏了，快回来继承家业。等我拿了事后就回去继承家业。我说这话时，顾怀之正坐在我身边翻财经杂志，他插了一句嘴，看来未婚妻一直在为我们的婚礼努力奋斗。爸爸妈妈一听我跟顾怀之在一起，笑得合不拢嘴，急匆匆地挂了电话，不耽误我和顾怀之的2人时光。
拿事后是我自己的人生目标，跟结婚可没关系。顾怀之点点头，我可以理解成和我结婚也是你的人生目标之一。我起身要离开沙发，忽然天旋地转，顾怀之居然搂着我的腰，把我按在了沙发上。现在舆论这么针对你，你就一点都不害怕？别的女孩遇上这种事都要吓哭了，你倒好，还是嘴硬。求我一句，我把这件事给你摆平。顾怀之，你觉得我就是依附你生长的菟丝花吗？顾怀之一愣，我没有这个意思。明明我们门当户对，却总像是我在攀附你。叶家的经营危机是你摆平的，我在圈内得罪人也是你在背后给我撑着。我跟你订婚3年，你纵着我任性嚣张，可我几乎没有帮过你什么。顾怀之太强大了，以至于都是我在需要他，从来没有一刻是他需要我。婚姻的本质是价值交换，我不知道我能给你什么价值。一方一味的付出，这样没有平衡的婚姻，最终可能是林轩和曲振这样的结局。就算是商业联姻，我也不希望最终是这种结果。我把心里话说得明明白白，顾怀之没有反驳我，而是静静地听我说完。这一晚我到底也没有开口求他。第二天我是被导演的电话吵醒的。热夏是小说改的电视剧，拥有庞大的书粉基础。有人对外泄露了剧本和通告单，书粉发现，在原著里几乎是边缘配角的女三，居然抢走了女二的很多高光戏份，连只对女二深情的男二都被加了暗恋女三的戏份。男主更是无缘无故的多了好几场跟女三暧昧不清的戏份。除了女主的人设得以保全，热夏原著的人物关系几乎被改得乱七八糟。书粉已经在热夏官博下涂了5万条恶评。我回剧组质问导演和编剧，编剧说给彭巧加戏是曲振的意思，他毕竟是影帝，对剧本提出修改建议，我也不能不听。只是后来越改越离谱，你也知道改得太离谱。编剧被我一吼，肩膀都抖了一下。宁姐，不是每个人都像你一样有资本任性。曲振要我改剧本，要瞒着你，否则编剧就会换人。曲振这时进了会议室，他走到我面前，叶宁，我知道你小有背景，不过叶家2年前出了一次经营危机，现在已经大不如前了。你家虽然是富户，但这圈内的规则，我还是能说上几句话的。他以为我在圈内这么嚣张任性，只是因为叶家是个小豪门。上次采访你白我的那一眼，我希望你正式地道个歉。上次的直播事故让曲振在品牌方那里的风评变得不太好。我冷笑一声，我不道歉呢？曲振笑了笑，你不道歉，就是把你这个大女主改成镶边女配，你也没有办法拿我怎么样。毕竟这部剧如果想上星播出，还得靠我来疏通人脉。导演唯唯诺诺的，两边都得罪不起。曲振，我知道这部剧的资方是因为你才投资的，不过就算他再撤资一次也没关系，我好歹是个影帝，会招不到新的投资商。他凑近我，别有深意地说，我出道10年走到今天，可不像秦星那愣头青一样好欺负，难道还任你宰割？当晚不知谁传出谣言，说热夏剧本被改得面目全非，是我这个女主受益的，因为我在剧组嚣张跋扈的欺压同行，编剧和导演包括主演在内都以这种方式来反抗我，于是所有人的攻击目标又变成了我。热搜词条上明晃晃地挂着一条井号叶宁欺压同行，井号正要点进去，这个话题在我眨眼之间直接消失了，毫不夸张，真的是眨了一下眼，这词条就不见了。热搜榜上所有跟我相关的负面消息全部被一股神秘力量清空，取而代之的是曲振在剧组酒店走廊外和彭巧拥吻的视频。视频里两人热火朝天地进了曲振的房间，彭巧从房间出来时已经是第2天早上。这一夜发生过什么，猜也猜得出来。我也是第一次看到这个视频，本来以为这2个人只是在玩暧昧，想不到直接成了剧组夫妻。加戏的真相也不攻自破，彭巧使尽手段的讨好曲振，想借着加戏再热下大火一次。视频一曝光，我立刻从这次的风波中全身而退。我知道是谁在背后帮我。门铃响起时，我飞奔过去开了门，扑进顾怀之怀里。没有哪个女人可以抗拒一个能带来安全感的男人。视频里露了正脸，格外清晰，曲振根本抵赖不掉。晚上12点时，他终于抵不住压力，发了一则道歉信。我一时糊涂，伤害了许多人，唯一对不起我的妻子林轩。以我对林轩的了解，她很可能为了丈夫的事业再次选择原谅，并且配合这场戏。凌晨1点，林轩在曲振这条微博下回复，不原谅，好样的。我亢奋地捶了一下枕头，欣赏林轩的勇气。顾怀之抬起手把我按回被窝里，沉声地警告我不许熬夜吃瓜。林轩发了一条长微博，控诉曲振成名后以爱妻人设欺骗大众。曲振根本不爱他，也没有尊重过他。他早就听说曲振在剧组里乱来，但容忍了多年，看到出轨的视频后，他才彻底地认清了事实，决定跟曲振离婚。这条微博一发出来，曲振的爱妻人设全部崩塌。所以剧本魔改根本就跟叶宁无关，是曲振自己跟彭巧做了床上交易，为了捧小情人把剧本改得面目全非。宁姐好惨，忽然可以理解她为什么会控制不住的对曲振翻白眼了。
现在再看屈震的那段采访，真是讽刺啊！爱奇人设全崩了，我要是叶宁，我也得翻屈震一个白眼。吃瓜的网友甚至拿了我翻白眼的动图，跑去屈震道歉的那条微博下刷屏。发现没有，被叶宁当众看不上的人，通常都不是什么好人。宁姐内娱照妖镜，救命！我突然有点喜欢这位姐。拜托，敢当众给讨厌的人下脸子，真的超爽、超酷的。宁姐威武。叶宁之前还明着讨厌过谁？我要去避雷了，哈哈哈！他到底什么背景啊？瞧不上顶流，连影帝都能踩着玩。听说叶家很有钱，不过有钱在圈内也未必有这种地位。他才出道3年，总感觉背后有什么大佬。屈震出了这种事，热下的男主必然是要换掉的。影帝被临时退货，足够成为屈震演艺生涯的耻辱。不过这件事之后，他的演艺生涯基本也就到头了。在解约前，他还跟导演垂死挣扎。热下这种题材，在台里没有点人脉，根本不可能上心。你换了我这个男主，绝不可能再找到更好的。我冷笑一声说，已经有2家1线卫视有意向构下这部剧，他们台里的人都说不认识有你屈震这个人啊。屈震不可置信，叶宁，你背后到底是什么人？你猜啊！我一挑眉，挑衅地说，你这样的，他动手就能碾死。收拾包袱滚出剧组，把该赔的违约金赔了。哦，对了，你是不是还要打离婚官司啊？屈震在我的嘲笑中愤然离去。我高声的讥讽，出轨过错方还好意思跟糟糠妻打离婚官司讨要财产，真是不要脸到极致了。热下的男主选角一波三折，经过这次的风波，整个剧组都打算休整段时间，重新打磨剧本和特效。我因此空出了1个月的档期。第3次选男主时，我无意间看到了余威当年的一段海选视频。视频里他真的青春朝气，英俊逼人，身材形表都很优秀。如果没有秦星，那么靠旷古大火的人就应该是余威。是秦星偷走了属于余威的人生。在那群年轻的学生中，或许还会有余威这样怀才不遇但干净纯粹的好演员。于是我跟剧组提议，用海选的方式来定热下的男主。这时大芒视频正好推出了一档演技综艺演员的挑战，我与节目组沟通过后，决定从这档综艺里挑选一个演员来出演男主。这个消息一放出去，很多唱跳出身的爱豆偶像也挤破了头想上这档综艺。我将以助教的身份参与节目的录制，并亲自挑选男主。在我准备这档综艺的录制时，我无意间遇到了林轩。他已经跟屈震离了婚，整个人焕然一新，眼里有了自信。离婚官司打得很顺利，因为过错方在屈震，所以法院把屈震成名后的所有财产都判给了林轩。屈震净身出户，又丑闻缠身，早就被彭巧抛诸脑后。林轩现在已经是个富婆了，我问他未来有什么打算，还没有想好。不过我想先去一趟巴厘岛。他笑了笑，感慨道：前10年都在为一个不值得的男人奔波劳累，现在我要为自己而活。我抱了抱他，鼓励他大胆地去做自己。回家的时候已经是晚上，顾怀之居然还没有回来。李姐来了电话，看财经新闻了吗？顾氏集团的亲生儿子找回来了。我立刻打开微博，跳出一条醒目的新闻：顾氏老总亲生子回归，养子顾怀之或被踢出顶级豪门。我找到顾怀之时，他已经一个人在咖啡厅外坐很久。顾怀之，我握住他的手，坐在他对面，小心翼翼地问：你没事吧？顾氏老总年轻时弄丢了亲生儿子，又没了再生育的能力，所以从福利院里挑了个最优秀的孩子领养为儿子，并以继承人的标准精心的培养。这个孩子就是顾怀之。20年过去了，谁能想到顾老总的亲生儿子居然能被找回来？顾怀之在顾家的地位就变得尴尬了。顾怀之朝我温柔地笑了笑：我没事，看样子未婚妻很担心我。我不明白他这种时候怎么还能如此轻松。如果说我有一天被告知是假千金要被赶出叶家，那简直无异于天塌了。确认了吗？亲子鉴定做了3次，不会有错。新闻上说你会被赶出顾家，是不是记者乱写啊？顾怀之忽然握住我的手，陪我回顾家吃顿饭吧。顾家我去过不少次，但这一次我一定要帮顾怀之把场面撑起来，要让顾家知道，就算亲生儿子回来了，他们也不能把顾怀之用完就扔。进顾家门时，一个与顾怀之年龄相仿的青年出现在我眼前。顾家的管家说，这位就是老总的亲生儿子，顾家甄少爷，顾明。我对顾明并不陌生，因为他的名字就出现在演员的挑战名单里。我看过顾明的个人资料，男团出身，小有名气，现在想做演员，认回了顾家少爷的身份，他的前程可谓一片大好了。饭桌上，顾明大概是为了讨好亲生父母，吃饭的时候忽然提议来一段唱跳表演，然后就开始跑调式的清唱和一些脱离舞台氛围根本没什么观赏性的舞蹈。顾家很重视餐桌礼仪，我来顾家吃过几顿饭都觉得十分窒息。顾明吃着吃着突然开始跳舞，可以说是教养缺乏的表现，但顾老总和他的太太看得津津有味，还夸他跳得很好。顾家虽然是传媒大亨，但他们其实不怎么看得上演艺圈的人，我要不是还有一层叶家千金的身份，他们也不会允许顾怀之跟我订婚。
但顾明一出现，他们的观念只能被迫改变，谁让顾明是他们的亲生儿子呢？这顿饭被顾明弄得热闹，只有顾怀之始终安静。晚饭结束后，顾怀之被顾老总单独的叫去了书房谈话。我留在客厅等他时，顾明主动的来找我。姐姐的那档综艺我也会参加，既然我们迟早是一家人，那热下的男主不如就内定给我吧。我一笑，这个节目会很公平，我相信你可以靠实力夺得男主，毕竟你是顾家人，顾家人都不会差的。顾明被我的话捧到了云端，就不好再开口要我暗箱操作帮他作弊了。他打量了我一眼，忽然说：“姐姐长得真好看，我刚刚听妈妈说你跟顾怀之的婚约是家族间的联姻，既然是跟顾家联姻，你不如考虑一下我这个甄少爷。”他在胡说八道些什么？顾怀之，他就是个冒牌货，顾家的家产不会到他手里的。我听得拳头都捏硬了。顾怀之为了报答顾家的收养之恩，几乎把自己所有的心血都花在了顾家的产业上。顾家能从传统的传媒业顺利的进军互联网产业，并拿下行业龙头地位，其中有一半的功劳属于顾怀之。顾家近10年的鼎盛都离不开顾怀之的经营。现在顾明一出现，就想把顾怀之的心血全部占为己有，凭什么？就算他只是顾氏企业的普通员工，也没有白干10年的道理。我正想对顾明几句，顾怀之从书房走了出来，他径直去了花园。我扔下顾明，追到了花园里。伯父怎么说？他难道真要把你赶出顾家？顾怀之看着我，眼神中透露着可怜。叶宁，我以后恐怕不能保护你了。我心一疼，牵住他的手安慰说：“没事儿，没了顾家也没关系，以后姐罩着你。如果顾家跟我脱离关系，我们的婚约顾怀之。”我打断他的话，认真的说：“我不是嫌贫爱富的人，就算顾家真的要你净身出户，我也愿意陪你白手起家。况且我叶宁这几年也不是白混的。”我摸了摸顾怀之英俊的脸蛋，小顾总，不如让我包养你吧。顾怀之，他搂住了我的腰，把我按在怀里亲。我一直被他保护，这一次终于轮到我来保护他了。在这段感情里，我终于有机会改变顾怀之单方面为我付出的失衡状态。那天在书房里，顾老总以照顾顾明心情为由，让顾怀之先搬出顾家一段时间，这种变相的驱逐颇伤人心。顾怀之成了无家可归的可怜总裁，我直接把他拐回了家，再拐到床上去。顾怀之卸下了顾家的重担，这几天很闲，我就把他带在身边，让他来做我的小助理。我还正儿八经的给他开了工资，怕他不够花，我直接开到1个月10万。顾怀之看着工资的数目，由衷的感慨，我好像在吃大明星的软饭。演员的挑战开始录制。导演组已经被关照要多给顾明镜头。录制现场外，有顾明的粉丝正在为他应援，顾明跟粉丝打个招呼就进去了。我入场时，顾怀之戴着一个黑色口罩，低调地跟在我身边。然而，我还是听到有粉丝小声的议论：叶宁身边的助理怎么长得又高又帅啊？卧槽，助理都可以去当明星的程度了。我心中暗暗得意，拉着顾怀之的手进了录制现场。这一幕一定会被拍到网上，但我无所谓，我不是靠女友粉养活的爱豆，我有谈恋爱的自由。我甚至想暗示全世界，顾怀之是我的男人。录制开始之前，顾明特意的过来跟我套近乎，因为作为热下女主的我，在这档综艺里有很高的话语权。他明目张胆的威胁我：“姐姐，你最好把我投上男主的位置，否则顾怀之永远都别想回顾家了。”我没有察觉到顾怀之正用狠厉的目光盯着顾明看。节目正式的开始录制，和顾明同台竞争的有新人演员，也有在校的学生。第一轮面试的环节，一个长相俊秀的男生来了一段古典舞，其柔韧与专业远超顾明，引得在场所有导师称赞。男生名叫程岚，性格似乎有些腼腆，但在我夸他的时候，他用那双干净澄澈的眼睛看着我，并在我点评结束后非常诚恳地道了一句谢。我以为这是他讨好导师的手段，便没有放在心上。后面几期录制，顾明渐渐地展露出有顾家撑腰的优势来。不论他在节目里表现得多么傲慢差劲，节目组都能想办法把他的劣势遮掩，把为数不多的优势不断的放大。节目播出后，顾明的人气大涨，在这期间，他还接了许多电视剧主角，俨然从一个18线胡豆跃升成了带爆小生。靠着节目组一路保送，顾明终于进入了决赛，和他一起进入决赛的还有程岚。这一期竞演的片段是热下里男女主重逢的经典段落，我需要亲自上阵助演。在彩排的时候，程岚早1个小时就在排练室练台词了。我进来时，她依然用那道明亮炙热的目光看着我。小助理顾怀之都有些吃醋了。我跟程岚排练了2次，结束时，她依然诚恳地向我道谢。她每一句谢谢都让我觉得她快把自己的真心掏出来给我了。你跟他是不是以前认识啊？顾怀之醋意发言。我笑道，录节目前我没见过这个孩子，可能他待谁都这么诚恳吧。你怎么还吃一个小演员的醋？顾怀之依旧戴着口罩没有露脸，他提醒我节目正在拍摄。我才不管，网上早就在传我跟助理的恋情了，只不过他们并不知道不显山露水的助理真正是什么身份。
顾明怎么还没来？我问导演，导演说已经打了很多通电话都没人接，整个摄制组在排练室等了2个小时，顾明才姗姗来迟。我没给他什么好脸色，按部就班的让他把明天要录制的片段演一遍，顾明却连基本的台词都记不住，试图用 ABCD 来代替。反正今天晚上我会把台词背下来。顾明自觉理亏，这样找不。我问，那你昨晚去做什么了？昨晚就该把台词背好，你想转型做演员，就这种态度啊？导演上来劝我别生气，顾明倒是先怒气冲冲地要求制作组把他今天迟到的片段给删了，不许出现在正片里。他动作间，脖子上的衣领松垮，我看到他脖子上竟然露出几道红色的暧昧痕迹。顾明一直走着纯情初恋男友的人设，并且多次对外宣称自己单身，难道这一切都是假的？怕有误会，我还特意的让爸爸妈妈去打听了一下，顾老总果然已经给顾明物色好了联姻对象，是何家的千金何渊，刚好是我的好朋友。我约他出来见面，旁敲侧击地问他和顾明进展到哪一步了。何渊说没有进展，我根本看不上他，一点涵养都没有。作为一个艺人，也没见他有多少艺术修养，要不是认回了顾家，这种男的我根本不会多看一眼。既然何渊跟他的关系没有到那一步，那他身上的痕迹是怎么来的？我猜到了一点，便提醒何渊，如果真的看中顾明顾家继承人的身份，至少要去调查一下他的情史。何渊是我的闺中密友，我的建议他当然会听，他立刻就让私家侦探去查了。节目正式的录制时，有一段后台采访。这一期我作为助演嘉宾，被安排和顾明一起接受采访，这是其他演员没有的待遇。采访刚开始，顾明刻意往我这边坐近了一点，顾怀之的目光像是要刀了顾明。等一下，我叫停了节目录制，特意起身坐得离顾明远了一点，然后示意可以开始。在场所有人，顾明强掩尴尬，笑着说：“姐姐这是刻意的跟我避嫌吗？”“谁是你姐姐？”我也笑里带刀的回他：“我跟你私下并不熟，别见了，谁都喜欢叫姐姐。”现场气氛一度降至冰点，最后还是导演组出来打圆场，录制才继续下去。叶老师评价一下顾明这一期的演技，我不存在的东西没有办法评价。那你看好顾明转型做演员吗？一个不背台词排练迟到的艺人，不太可能成为好演员。哦，他迟到的那段你们肯定剪掉了，顾明羞愤难当，直接罢录了，一堆人去哄。导演组根本接不上我的话，但他们不会舍得删去这段采访，毕竟综艺节目要的就是这种爆点啊。这期节目一播，我果然还是上了热搜。不过与前2次不同，这次网友不再骂我没素质，竟然默契地认为这一定是顾明自己的问题。顾明是不是要他房了？粉丝先别急，让子弹飞一会儿，说不定一会儿就爆出顾明什么丑闻了。我朋友在这个节目实习，他说是因为顾明排练迟到了，让整个摄制组等了他2个小时。我要是叶宁，我也生气啊！好喜欢宁姐教训这些自负傲慢的小爱豆啊！希望真的只是因为迟到背对，可别是因为他防了。顾明的粉丝跳出来说，谁他防我顾哥都不会他防。你永远可以相信内娱第一纯情小奶狗。在粉丝控评的时候，某个狗仔毫无预告地发了段跟踪视频。视频里，顾明连续3天在不同的酒店和不同的女生约会。顾明3天夜会7名女性朋友的劲爆话题空降热搜第一，前一秒还在嘴硬的粉丝，这一秒安静如鸡。这段跟拍视频非常专业且清晰，已经是私家侦查的程度了。我问了何渊，果然是他的手笔。相亲的时候，他口口声声地跟我说自己单身，结果一查出7个女朋友。当我何家是好惹的吗？何渊的怒火代表了何家的怒火。顾明现在是顾家的少爷，他出了这种丑闻，直接影响到了顾家的股票，顾氏的市值一夜蒸发了30亿，连顾太太都被这桩丑闻气得病倒。何家觉得顾家这一次是在刻意的戏耍他们的女儿，因此趁机在顾氏内部搞了点事，导致顾氏出现了危机。这种时候，只完成9年义务教育的顾明什么忙都帮不上，最后是顾老总亲自来我家，请顾怀之回家主持集团大局。我当然要护着顾怀之，伯父不是已经把怀之赶出顾家了吗？现在又要他回去，顾怀之现在是我的人，我的人可不能招之则来，挥之则去。顾老总十分愧疚，当日是我不对，怀之，这些天我都想清楚了，你虽然不是我亲生儿子，但这20几年的亲情没有一丝是假的，你跟爸爸回家吧，我老了，顾氏没有你当家实在不行。伯父，有件事可得论清楚，你现在请怀之回去，是想让他把顾家打理好了，再把整个顾氏都送给顾明吗？顾老总，顾明的人生我们缺席了20年，这20年的差距已经填补不回来了。如果把顾氏交给他，恐怕不出2年就要破产了。顾老总最终承诺，顾明会有优渥的安稳日子过，但顾氏的实际决策人永远是顾怀之。顾怀之答应跟顾老总回家。我忽然察觉到什么，你答应的这么爽快，该不会是早就料到伯父会上门来求你回去吧？顾怀之腹黑地道，我可以没有顾家，但顾家不能没有我。我现在觉得月薪10万的助理也很不错，比当总裁有意思多了。我捏住他的耳垂，快回去做你的总裁，我不缺你这个助理。那你缺什么？顾怀之忽然抱住我，与我耳鬓厮磨，缺不缺老公？
却顾明最终被送去了国外重新念大学，顾家要求他把涵养修够才准回国。内定的顾明退赛后，演员的挑战的冠军是程兰，这个第一名没有任何争议。程兰也成了热下的男主。他刚从校园里出来，对表演怀着最真诚的赤子之心，整部戏下来合作得非常愉快。但我发现他有一个小习惯，最开始上镜时，他总是下意识地微微偏头，似乎想遮掩左边脸颊的什么瑕疵，但他的脸明明很干净，这个动作似曾相识，但我一时想不起来在哪里见过。直到杀青这天，程兰拿着一捧花来到我面前，他再次无比诚恳地向我道谢。我已经确信他是真心的在感谢我，但他今日得到的一切都是他自己努力来的，我最多只是指点了一下。程兰，我能问你个问题吗？我终于忍不住说，你似乎很在意你的左脸颊，可是那里很干净，你长得很让人舒服，你的眼睛也很好看，我希望你不要为自己的容貌自卑。程兰摸了摸左脸颊，似乎犹豫了一下才说，我是怕那些烟烫出来的疤痕还在。神什么？我一时没反应过来，难道你是？程兰看着我，认真地点了点头，我是余为，当我醒来时，已经在程兰的身体里了。怎么可能？确实不可思议，但它就是发生了。程兰非常真挚地对我说，叶宁姐，谢谢你曾经为我做的一切。我鼻子一酸，欣慰又感动。好，真好，你本来就属于舞台，被秦星夺走的一切，又变相的还给你了。1年后的电视节上，程兰凭借热下男主一角获得了最佳新人奖，没有人能阻止她闪闪发光了。我提名了事后，在奖项揭晓前，我再次成为话题女王。有网友拿之前的是造梗。叶宁定律，只被叶宁当众甩脸色的男演员，通常在3个月内就会严重塌房的内娱规律。有人质疑，虽然但是那群人巅峰的时候，到底是谁给叶宁的底气，让他敢当众甩脸色啊？内部消息，他未婚夫是业内资本大佬，他恋人不是个小助理吗？颁奖典礼上，颁奖嘉宾拿着名单念，最佳女主角的得主是热下叶宁。有请故事影业总裁顾怀之先生为叶宁颁发事后奖杯。我站在舞台上，看着顾怀之一步一步地朝我走来。他将奖项递给我的同时，搂住我的腰，温柔地亲吻了我的额头。恭喜你！我的事后全网都炸了，那个答案终于见了分晓。叶宁在娱乐圈内敢为所欲为，是因为她的未婚夫是业内无人能撼动的大佬。